你居然愿意出来了啊！好像是刘爱琪，是是是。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你还要忍我？我什么意思？你真的在装傻？你从头到尾在装天真、装浪漫、装无辜，装的楚楚可怜的是勾引男人，你不累吗？请你说话，注意分寸。 我丈夫都快被你抢走了，我要追求分寸呢。你的丈夫要被我抢走了？你说的是什么呀？我的丈夫才被你抢走了呢。所以你就不顾一切，用尽手段把他抢回去来报复我。那天你们来我们家闹事，我已经当着面说的很清楚，我已经拒绝他了。你要我怎么做？你还要我怎么做？是你处心积虑的坏了我的婚姻。我认了，因为我知道我不够你精明。 我双手把我的丈夫送到你的面前，你还让我怎么做？把建宏还给我，他疯了他！哎，女人让人欺负了。他得学会保护自己。你根本不想放弃建宏，所以你就以退为进，把建宏搞得不知道该怎么，他说要跟我离婚。关小希，你就因为你自己的婚姻不幸福，所以不想让我幸福，想要破坏我的婚姻，是不是？刘安琪，你搞清楚。 当小三那人是你，不是我。我不是小三，我不是小三，从头到尾我都不是。建宏是我的，他是我的。你冷静点行不行？你找错人了。我告诉你，我跟沈建宏一点关系都没有，怎么可能是你的情敌？如果不是你，建宏他不会跟我离婚。我做什么了？你告诉我，我到底做了什么了？除了上次。 沈建宏拖着你到我们家来，我跟沈家人从来都没有主动的联系过，我怎么会知道你们俩的感情不好？我怎么会知道你们俩要离婚？我对你什么威胁都没有，你不想想这到底是为什么？你还是没有答应我，你会放过建宏？刘安琪，我就算说一千次一万次，你相信我吗？一点自信都没有。你是怎么了？你是我见过最聪明的女人。 你有这么好的条件，你有这么好的工作，离婚不一定是坏事啊！你可以一个人高高兴兴的过日子，你可以离开沈建宏，你不用受他的威胁，更何况你有了孩子了。我不会离婚，我不会离婚，我死都不会跟建宏离婚。刘安琪，你喝酒了？哎，刘安琪。 你喝酒了，你不能开车，你出来啊！在乎我，你装的在乎我。刘安琪，你不能开车，你喝酒了，你快点下来！刘安琪，你快下来啊！刘安琪。 刘安琪，他喝多了，他开着车呢，你给他打电话让他停车，快啊！建宏，他一定是很爱我，有爱才有恨呐，他一定是因为太爱我，所以才会这么恨我。 再敢骚扰小溪，你试试看！我没有啊，大公你来找我吧，咱们今天一定要做给了断。建宏，建宏，听我说，建宏，他只在乎何小溪，他只关心何小溪，可是何小溪算什么？我都爱你十几年，我爱你十几年了。 那你怎么跟我断了？
安琪，安琪，你疯了吧你！总在泪冰凉以后，才能感觉心好痛。是我导演这场梦，骗自己去生活。站在慌乱人海中，擦肩而过。安琪，你出声啊！安琪，仿佛都笑我不该介入你的爱情。我都不在乎，我绝对不可能做第三者。你的将来说不定，时候不早，小心还在江浙沪。欺骗自己，同情自己，偶尔恨自己。爱不就自私，不然就别奢求。叫他是爱我的，再不爱我，他怎么会跟我结婚？他一定是吓唬我的，他不会跟我离婚，他不会跟我离婚的，不会，不会。终于明白了，我终于明白了，刘安琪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，我也终于明白了，我一直以来爱的是你。你给我闭嘴！闭嘴！我没有。我会一直等着你，等着你跟一鸣回到我身边，好不好？那你没有想过我怎么办？你没有想过我怎么办？我怎么办？我怎么办？你再敢骚扰小心，你试试看！我没有骚扰他，我没有骚扰他，是他不肯放过，真的是他不肯放过，是他不肯。苏海放下本钱，我一定得赶回去。真的是他不肯放过，是他不肯。安琪，接电话呀，安琪。我想问你一件事。你说。你有没有爱过我？我想听实话。我爱过你。